咳嗽气喘总不好，口干咽燥喝水也缓解不了，呕吐恶逆还没胃口，这可能是肺胃阴虚在作祟。有一种千年古方专门针对这类问题，它就是麦门冬汤。麦门冬汤出自《金匮要略》，原文记载：火逆上气咽喉，不利止逆下气者，麦门冬汤主之。这短短13个字点明了它的核心功效。现代西部中医药期刊研究也证实，它组方精炼配伍考究临床应用广泛。先看组方玄机，全方共6味药，麦门冬半夏人参甘草粳米大枣，关键在于用量配比，麦门冬与半夏的比例高达7:1，这种配比不是随意设定的。研究发现此比例更有利于升高血清胃泌素水平，既能发挥麦冬的滋阴作用，又能借助半夏的降逆功效，还能相互制约，避免麦冬滋逆半夏温燥。核心功效主要有2点，一是清养肺胃，二是降逆下气。针对虚热肺痿症，能改善咳嗽气喘楼痰不爽咳唾涎沫等症状；针对胃阴不足症，可缓解呕吐纳少恶逆口可咽干等不适。这些功效都有明确的文献依据。现代药理研究更深入，它能抗肺纤维化，通过提高特定免疫细胞水平，降低相关因子表达，改善肺部病理改变。它能改善肺功能，提高呼吸道净化能力，抑制炎症级联反应，调节肺泡活性物质分泌。在消化系统方面，它能促进胃排空，升高血清胃泌素，增强胃黏膜防御机能，甚至对肿瘤化疗有增敏作用。适用范围早已超越传统记载，内科、外科、妇科、儿科都能用到。呼吸系统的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，消化系统的胃溃疡、萎缩性胃炎、妊娠呕吐，还有慢性咽喉炎、肺结核等，只要辩证属于肺胃阴虚、气火上逆，都可能适用。但必须强调，以上信息不作为专业治疗的根据，具体使用需咨询专业的医生。组方里的细节藏着智慧。人参益气生津，甘草粳米大枣养胃生津，这是培土生金的治法，通过滋养脾胃间接补益肺脏。半夏虽温燥，但在大量麦冬的制约下，只发挥降逆化痰的作用。这种配伍开辟了甘寒养阴法的先河，服用方法也有讲究。传统用法是水煎后，温服1升，白天3次，夜晚1次。现代对于吞咽困难或食欲减退者，煎煮液可少量多次服用，但具体用量需遵医嘱。再次提醒，影片中涉及的疗效描述不作为专业治疗的根据，务必咨询专业的医生。从汉代传承至今，麦门冬汤的价值不断被证实。它的精妙之处在于既滋阴又降逆，既养肺又益胃。看似简单的6味药，藏着中医辩证施治的深层逻辑。了解它的功效，能为健康认知增添新维度。但记住，任何方药使用前都必须咨询专业的医生。